好，我们正式进入到七月。当然，不管是大朋友或者是小朋友，不少人是蠢蠢欲动，要来好好享受自己的暑假。而其实，在我们部落里，很多的岁时记忆活动也都陆续登场。天气上的资讯，要把时间交给如意。是的，奈何阿玛布隆阿诺玛萨玛安格热米阿斯伊都韩国布拉德孔原氏气象。不管晴天雨天，原氏气象在你身边。欢迎来到山海气象的时间，大家晚安，及如意感恭。来到七月份，除了正式的迎接夏天到来之外，也是下半年全新的开始，甚至呢，就连温度也热出了新高度。今天各地的温度趋势，首先透过分布图一块来了解了。因为来到七月呢，相信不少的华东部落族人不是已经开始举办丰年祭典，就是正在筹备当中。而今天天气真的也是很符合祭典的热情，因为呢，我们做图卡上的资讯来看，在下午一点的时候呢，除了在高海拔的山区是气温比较低之外，全台真的就是像一个烧番薯一样热的发烫，都是一整片红通通的，代表温度都有在34、35度。而今天呢，高温排行榜上有名的地区，其实大东就在集中在这一块。这边呢，其实是一个紫色的色块，代表气温都在37、38度以上。甚至呢，在台东太麻里受到焚风的影响，高温直逼40度。虽然说这个记录呢不比昨天来的更高，但感受上是一样闷热的。而这样天气状况暂时还会持续一段时间了。我们透过卫星云图一起来了解了，因为这夏天的天气主要就是得看这一片太平洋高压湿地的颜色，而明天的高压会相对的再强一些些，往台湾的方向延伸，就会造成一连串的反应哦。首先呢，这个高压会阻挡这一带的滞留锋面靠近，而台湾呢就位处在锋前的暖区，再加上呢是一个太平洋高压的湿地范围当中，所以天气呢就会很热。再加上环境风场呢会从今天的西南风，在明天呢转为偏南风，而从礼拜三开始又转为东南风，这风向的转变呢，连带会影响未来每一天午后雷雨的降雨热区。我们透过下一张图卡就能更清楚地看到，会下雨的地方呢，其实主要还是集中在中南部的山区了。和今天相比，明天还会有在扩大的趋势，因为呢，这偏南风会带来一些水汽，容易把山区的水汽再往平地地区扩散。所以说明天除了山区之外，包含中台湾的南投、云林、彰化，北部的桃园、双北地区，以及我们基隆还有宜兰地区呢，都要留意会有短暂的阵雨，甚至呢会有局部大雨的风险。而温度的部分，其实和今天也是蛮相似的，各地普遍都在33、34度以上。至于在双北地区呢，体感温度还会再高一些，不排除上看41度哦。而另外在台东地区，依然要严防焚风的发生。当然，这白天阳光相当热情毒辣，紫外线也会跟着很毒辣哦，不是达到过量级，就是危险级的程度。要是铁齿不防晒，真的会晒伤哦。而注意波里头更详细的天气预测，紧接着来看为您整理的山海气象。屏东狮子门的满洲最高温33度，有1到3成的降雨机会。太武来意春日留意短暂阵雨，最高温35度。三地门乌台马家明天留意午后雷雨，最高温35度。高雄的原乡地区最高温来到33度，那马下留意午后雷雨。嘉里山气温落在14到32度之间，有90%的降雨机会。南投原乡地区最高温32度，有8到9成的降雨机会。台中和平降雨机会上看70%，高温32度。苗栗南庄狮潭泰安高温32度，有3到7成的降雨机会。新竹关西尖石五峰最高温33度，降雨机会有90%。新北乌来桃园复兴同样是容易下雨的天气，最高温32度。宜兰大同南澳高温33度，降雨机会有3到8成。花莲的部分，新城花莲市吉安高温33度，吉安地区留意短暂雨势。秀林及万荣最高温34度，有6到9成的降雨机会。周峰丰滨高温33度，大致是多云到晴的天气形态。凤林、光复及瑞穗同样有好天气相伴，最高温34度。卓溪、玉里及富里云量稍微多一些，最高温34度。台东海岸线地区是晴到多云的天气形态，高温34度。
时尚官山海端及延平留意短暂雨势，最高温33度。鹿野台中市及卑南同样热得发烫，高温34度。太麻里大武金峰及达人最高温有35度，要留意防晒。兰屿地区气温落在28到32度之间。最后，外岛的连江、金门及澎湖气温落在33度。暑假来到了，也进入了期待的祭典盛期。而明天呢，一样要留意的就是雷雨发生了，尤其是在中部的山区、近山区以及双北地区，不排除呢雨势会比较大一些，甚至呢对流可能会在傍晚的时候才发展起来，大约在5点左右。所以说呢，外出备伞会比较保险了。而目前来看呢，这样子下几天的天气还会持续一段时间，因为呢这高压是相当强势，不仅呢我们去往海边玩水都像在泡汤一样，就连南边呢低纬度的海面上，热带系统、台风发展都受到抑制。虽然说我们短时间内不用担心台风来搅局，但是降温的机会也跟着往后延了。而在这样的天气之下呢，就请各位族人朋友参与祭典的同时呢，也别忘了做好防晒、防中暑的工作了。那这是今晚以及未来一周的天气资讯，我们接着再把时间交还给老外。